玩的。哎呦我，哎呦，太透气了。我是真吃不了这个花生油味儿，我那天要试着买了一小桶，我到现在还是不行，一闻这味儿还是不行。
你们可别喷我啊！它上面写的是红烧酱油，它没写老抽的。我寻思这玩意儿比老抽能撒轻点呢，你夸夸多多了，我就赶紧给它捞出来吧。我每次我果然都不让你失望。这西瓜简直是人与人一点的信任都没有了。他说嘎嘎好，嘎嘎好吃，结果就买回来，就这出他能好吃吗？吃饭讲究，还给自己烫碗粥陪大伙儿。